赵露思、迪丽热巴、迪丽木拉提被批评薪水高但懒惰，真相是什么？1年前，搜狐报曾报道，崔洛图饰演的女弟子郭健，因为剧组的拍片功底、演技，加上剧组表面的职业态度，成为热议话题。制作仅在前10集中就出现了许多后期制作错误。赵露思和徐开骋因在简单场景中使用特技演员而受到严厉批评。他和演员中包括女学员的郭都建的行为违反了中国演艺协会2020年底的规定。Cathy 很高，但很懒惰。具体来说，在电影《果果见》的视频中，一名女弟子代替崔洛图和杜凯欣展示了一名特技演员落入湖中。在摄制组的坦率失误之前，观众很容易注意到2位艺术家的交替面孔。据 QQ 称，这个湖只有膝盖深。在社交网络上，舆论批评崔洛图和杜凯欣懒惰怕丑，因为这不是一档难的节目，但足以体现艺人的专业工作态度。更令人沮丧的是，这位1998年出生的美女，在剧组里作为郭图的女弟子，一天能拿到几十万元的报酬。在批评浪潮之前，制片人否认了2位演员使用备份副本的信息。他们发布了赵露思和徐开骋的幕后视频，但澄清没有得到赞赏，甚至被指控掩盖这对夫妇。在赵露思之前，迪丽热巴、迪丽木拉提今年早些时候在她的作品《长歌行》中也因懒惰和虐待身体而受到批评。在混战场景中，角色李丹持刀攻击李昌家，迪丽热巴是特技演员用武器接管了拍摄，其余的由迪尔玛完成。不过这部分是通过扬声器剪辑的，让观众可以清楚地看到新疆美女的脸。因为场景不难不危险，需要专业的特技演员，热巴受到了批评。制片人随后发布了迪丽热巴在片场重演的幕后花絮。朱乃斌导演解释说，短刀近身格斗很危险，演员由专业武术家指挥，控制力量和距离。他说，女演员在练习时被玉抓住了，但热巴是否使用替身的问题仍然悬而未决。据新浪网报道，这位1992年出生的美女在剪辑了许多动作和危险的场景后，在作品中引起了不小的轰动。跳窗、跳水、上战场等本该由自己完成的场景，却被剧组使用。她目前每份工作的薪水超过6000万元。懒惰的演员很难生存。青年报评论说，滥用替代品越来越普遍，是中国电影界难以根除的病。首先，很多演员害怕在危险的动作场面中受伤，但他们本身并不熟练。同时，团队也希望避免人员损失，影响进度，万一发生突发事件，获得高额赔偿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使用专业机构是可以接受的。其次，出于怕困难、怕坏的心态，为了保证镜头前的最佳形象，他们要求在可能影响形象的场景中使用特技演员。就像张安的《狂热者》片场中的鞠婧祎一样，他之所以用架子，是因为天气炎热，他不喜欢拍路景，也不喜欢站在雨中拍戏，怕掉妆。第3个原因来自时间和收入的问题。今天的大多数艺术家，除了表演之外，他们还参加商业活动并出现在电视节目中，这大大减少了他们在片场的时间。因此，为了节省时间和金钱，剧组将在没有面孔的简单场景中使用特技演员，帮助克隆明星主持节目。在等男主一天亏几千万，只花500到1000买个特技演员之间，谁都知道选谁。每个剧组估计500人左右的特技预算就是这么多钱，只列入预算一小部分。工作室助理林铁生告诉新浪，同时剧组也对不尊重艺人职业道德的作品予以容忍和教唆。没有得到回报的小队被批评对杨颖过于宽容。据豆瓣报道，在130天的拍摄时间里，钟汉龙和杨颖一起演戏的时间只有10天左右。两人在包括活动场景在内的许多镜头中都使用了双打，并且几乎总是在有绿色背景的室内摄影棚中拍摄，而不是在室外移动。据新浪报道，中国演艺圈需要更多固执的导演来应对当下演员的懒惰。正如导演倪东升曾经说过的那样，要和职业意识差的明星打架，他们不知道台词，不研究剧本就来片场，总是需要一个助手。
还是冯铁强导演，他强迫范邦邦签下3条强制条款，3个月不请假，开拍前要和搭档早早去剧组排练，片酬太高了，加入团队。而直到现在，赵露思和迪丽热巴、迪丽穆拉提也越来越受欢迎，他们的电影质量非常高，说不定他们的薪水会比往年高出数倍。